本港楼价于今年第一季已经大幅反弹。华茂集团行政总裁蔡宏兴表示，在外围经济环境的不明朗因素减少下，相信本港整体楼价可以继续攀升。料今年楼价升 5% 至 10% 都属合理。强调公司仍然看好香港楼市市场，会继续在港积极投地。去年市场仍在担心美国进入加息周期，但蔡宏兴表示，近期美国不单止已经表明不会加息，甚至可能会减息，加上经济复苏，就业数据理想，且中美贸易战有解决希望，近期市场情绪已经较为乐观，与上年的悲观大不相同。他相信若中美之间达成贸易协议，将会对市场产生极大利好因素。香港方面，宏观经济环境亦表现甚好，在全民就业与生意增长下，蔡宏兴相信港人对居住环境改善的需求好大，都可以刺激楼价上升。相信市场预测今年楼价可升 5% 至 10% 都是合理预测范围。至于华茂今年推盘步伐，蔡宏兴称会继续按计划推售元朗朗城汇，强调目前无意加价推盘，仍会继续照价单开售。而今年第三、四季料会推售港岛区的洋房项目。他表示，公司会一直以货如轮转推售物业，不会挤牙膏式推盘。蔡宏兴又指出，香港投地仍然竞争激烈，近期项目招标都有多个发展商参与，反映市场对后市乐观。公司早前亦与其他发展商合组财团竞投启德地皮，显示对香港楼市后市有信心。华茂目前正在翻新如心广场，蔡宏兴称会与相邻的全城汇商场一起于今年第四季开业。蔡宏兴表示，荃湾周边近两三年有约6000个单位入伙，相信对商场的需求很大。两个商场将会主打体验，并要给客人贴身服务，并透露会以餐饮为主。另外，如心海景酒店将成为明年10月26至29日举办的第22届周年大会及会议的协办场地。蔡宏兴表示，随着酒店逐步翻新及提升设施，未来希望可以提升商务客比例。他认为，荃湾邻近机场及港珠澳大桥，相信在香港会议场地不足下，如心酒店有足够的设施去拓展展览及国际性会议服务。未来期望可以举行更多国际会议。